盛夏的木屋与春天有着截然不同的光景。草木在我离开的这几个月里疯长，丛林更加茂密，绿意也更浓郁，于是花了更多的时间来打理。喜欢在万物生长的时候躲进山间，过一段和森林共同生活的日子。每天照进屋子的阳光，在晴天画上淡妆，吃亲手种下的食物，和靠近那些不刻意雕琢、自然又美好的事物，都总让人感到放松。衣服给人以穿搭，而家居给房子以穿搭，这其中的松弛和舒适，都是源自于自然且恰当。就像是身在丛林里，被苍山环抱，而我走在木屋中，目之所及，皆是美好。